些照片来自面积达4.3万平方公里的腾格里沙漠，这里的孩子星罗棋布，是我见过最富有生命力的沙漠。被沙枣树环绕的最美绿洲，初夏中地球心脏的雏形，去到几乎令人绝望的大漠狂沙，还有那场淋在沙丘之巅的雨。这是一场48小时的沙漠奇妙之旅，让我们从故事的最开始说起。在贺兰山西侧的内蒙古阿拉善高原东南部，沿着沙漠纹理规律地分布着大小400多个湖盆。这里位于腾格里沙漠东北部的阿拉善左旗境内。我们将从沙漠公路旁的起点出发，经过天鹅湖、乌兰湖、苏海图湖、太阳湖和月亮湖，历经3天2夜，完成48公里的沙漠穿越。嗨，现在我们已经到银川了。这一次我们要走的呢是腾格里沙漠的5湖穿越。昨天约了一个司机去阿拉善左盟，现在正在等他。银川的天气真的太好了，我们的车来啦，是个汉兰达。这就是挂号还是往内边？那就是出超车，你超大线。到出发点了，先收拾一下。嗨，大家好，这里是梦想宫，也就是腾格里沙漠5湖穿越的起点。我们现在将从这里出发，开启我们的首次沙漠徒步，加油！正式出发的时候已经接近下午2点，背着重装包踏上沙漠的那一刻，脚下是一种非常奇特的感觉。虽然这里的沙丘相对低缓，但因为前进的方向基本上与沙丘的脉络正交，开局便是不停的上下翻越，下坡自然很爽，上坡时就真的很费劲儿了。5月的腾格里沙漠已经非常炎热了，还好我们一共背了将近5升的水，预计可以撑到乌兰湖。在沙漠中徒步没有固定的路迹，需要随时根据地形自己选择通往目标方向的最优路径。原本第1天的计划以适应地形为主，徒步6公里抵达5湖穿越的第一个湖泊小天鹅湖。前面看到了一片绿洲，那里应该就是天堂湖了。哎，在沙漠中看见绿洲的那一刻，就好像看到了希望之光。但从看见绿洲到真正走进绿洲的过程，又给我好好上了一课。走上湖边的沙土地，微风吹拂，马兰花开，走近则是奇形百状的沙枣树，整个画面就很别致。因每年春夏秋冬交替之际，常有候鸟停留小憩，所以这里也叫天鹅湖。好美啊！欧阳沙丘，水草。我一直误以为它的名字叫做天堂湖，因为看到它的那一眼，带着些许的不真实，好像走入了一座沙漠中的人间天堂。简单、纯净、荒凉又充满生机，像一叶扁舟漂浮着，像一片柳叶落入了苍茫。
今天早上没吃东西，饿爆了。湖边有很多越野车队和游客，看起来这里的营地也都已经营业了。来之前我还担心只有乌兰湖和太阳湖有补给，但现在看来应该这边补给还是挺多的，因为现在毕竟已经是5月了。队友说想买一个雪糕吃，看一看有没有啊？不会，因为我价高了也不太秘密对但是可以。的话，我从这个雪糕要10块钱呢。太热了，多少钱也得吃。现在我们又继续踏上征程了，因为现在4点多，天还比较亮。如果今天只走6公里的话，明天的压力就非常大，所以今天我们打算多走一会儿，能走多少是多少吧。继续出发，之前同行的人早已不见了踪迹。从天鹅湖到乌兰湖是15公里的无人区，沙丘开始变得高大，变得棱角分明。找到脚印和车辙是主要的任务，但我们偶尔也会爬上沙丘去看看风景。突然间，我看到了一条非常细小的轨迹。每到傍晚时分，这种黑色的小甲虫就会频繁出来活动。它塌房了，出来了，它在倒车哎。今天是腾格里沙漠5湖穿越的第1天，现在我们已经走了7.5公里，今天预计走10公里吧，现在还有2.5公里。周围一个人也没有，就剩我们了。希望今天顺利，加油！后来，我们再也没有看到任何人类留下的痕迹。放眼望去，一座座沙丘连绵起伏，四面八方都好像一个模样。影子被夕阳拉长，孤独被沙粒放大，逐渐走向荒凉。参考卫星地图上所下载的轨迹，我们一直走在1.5公里外的平行线上，路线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偶尔也有了越野车的痕迹。过了天堂湖以后，很多人的这个轨迹就分散了。我现在走的这条路，四周一个人都没有。现在这边的沙丘它就比较硬了，所以你看踩上去的话也不会陷进去，所以走起来还是比较轻松的。现在已经下午6点多了，但是天好亮，而且太阳很高。你看太阳很高，我本来说今天走到这个太阳落山就不走了，结果我感觉照这个架势，可能9点都不一定能黑透。我怎么感觉这边的时间都像新疆的时间了？好累，但是很爽。这片平地看起来比较硬，今天就打算在这里扎营了。不走了，就到这里吧。晚上7点半，起风了，扎好帐篷开始造饭。今天的晚饭，第一个番茄牛肉米饭，老顾客了。第2份晚餐羊肉烩面，这个是我最近特别喜欢吃的东西。哇，你还装了一瓶北冰洋，来，哇，这气，沙漠里太干了，敷个面膜吧。来沙漠徒步的话，大家可以带上一些面膜，这样子改天被风吹干了脸就能恢复啦。终于可以睡觉了。今天本来计划走5公里，结果超额完成，走了12公里，真的很棒。好累呀，我们明天见，晚安。腾格里沙漠的第2天 ，Morning， 看起来我又错过了日出。
让我们看看。哇哦！睁眼刚好错过沙漠的第一场日出，没关系，咱们先锻炼一下身体。早饭还是我们的阿宽面皮儿。现在是早上8点，我们已经收拾好了，离开露营地，不留下一丝垃圾，继续出发。又是一个非常晴朗的一天，风好大呀！走了200米，就看到旁边的草地上有人在收装备，正是昨天一起出发的一对来自河南的驴友。在旁边露营了，今天晚后面我推过200米。原来昨晚我们并不孤单，突然就感觉缘分真的很奇妙。第二天依然晴朗，但却是一个超级大风天。狂风卷着细沙直接朝我的脸上呼，帽子、墨镜、面罩我都抵挡不住。我的眼睛、鼻孔、嘴巴里全都是沙子，真的好绝望啊！啊，好累啊，走不动了，休息一会儿。这个时候为了不张嘴，只好嗑起了超难吃的能量胶。突然，远处有一条边牧欢乐地朝我们这里跑来，看到陌生生物的我俩都显得很兴奋。等到他的队友们慢慢移动过来，甚至还掏出了狗盆和狗粮，这就有点厉害了。他的名字叫做11，后来我们便一起结伴前行，4人1狗。即使风沙再大，景色再重复，却也不会再感到无聊了。景色走了，终于有吃的。过来。What are you doing？你是想给自己刨个坑啊？Oh no！ 哎呦我天哪！我想到一个防这个风沙的好办法，我今天就这样走了，看得很清楚。真的可以看清路吗？可以，没问题。这是我的鼻子，我看得非常清楚，因为我这个头巾它还挺的蛮厚的。让风沙吹得更猛烈些吧。最难的路段已经基本结束了，胜利！这一天早上徒步7公里后，我们终于抵达了乌兰湖。远远望去就看到很多的人工设施，远比我想象的热闹嘈杂。嗨，喂，羊肉串带茶10水果快餐10烤肠10带茶10水果快回来餐酸奶他的头为什么老看那边？给你看行了吧？羊肉串带茶水果快餐酸奶烤肠羊肉串带茶水果快餐羊肉串带茶水果快餐。乌兰湖大概是腾格里沙漠中最出名的湖泊，至于为什么，我们得走到跟前去一探究竟。
样子吧。乌兰湖，蒙语中意思是红孩子，因为湖水中生活着许多蠕虫、盐藻、盐菌而呈现出红色。每当夏季来临，水温盐度升高，虾青素类胡萝卜素含量增多，湖水的颜色开始变得浓重鲜红，而析出的盐分堆成了白色的盐滴。从空中望去，就像一颗正在跳动的地球之心。现在我们正在沿着乌兰湖的湖边走，然后今天的目的地太阳湖还有10公里，不过这10公里就是比较好走的这种沙土路，所以也不用再翻沙丘了。加油吧！沿着乌兰湖继续前行，远离熙熙攘攘的人群，我好像才看见了真正的风景。湖泊串联成沙丘间一道道平坦的沙土地，从乌兰湖一路到苏海图湖，就行走在这样的戈壁草滩上。现在这段路就是这样的戈壁，走起来还是相当轻松的。狂风依然，我好像又嗅到了湖泊的气息。这是一片盐碱地，原来应该是个湖，然后干了。现在这边快到苏海图湖了，已经有很多草地了。地处阿拉善高原腹地的端线盆地，贺兰山、祁连山的冰雪，连同黄河之水，共同形成了这片沙漠底下的水网，在低洼的山丘间渗出，形成湖泊，并提供了源源不断的补给。有了水，便有了绿洲，也有了牧民、牛羊、飞鸟和走兽。就像这片看似平平无奇的苏海图湖一样，它可能没有绚烂的颜色、优美的形状，但一直在为这片广袤的沙漠提供着最蓬勃的生机与最新鲜的能量。在湖边休息时，我又碰见了边牧11。牧羊犬的血脉觉醒，它追赶着一辆辆越野车，在我的镜头里跑出了残影。锁羊啊，对，这可以吃是吗？对，它削完皮，它就是养生的那个。哦，我刚才在沙子里看见它前面那个尖尖，底下头了吧？对，底下那么长的根，那是吃它那个根是吗？不是，它整个都可以，都可以吃。苏海图湖就非常清静，只有一家牧民。我们在这里进行了第一次补水，然后继续前行。一路看到了跑得飞快的野兔，还有最多的就是这种沙蜥。作为这里的原住民，他们调节肤色，完美的隐身在沙漠里。被发现后，总是贯彻敌不动我不动的战略方针。
这个皮卡好像陷住了，他在等他的兄弟来救他。结果也陷住了。在沙漠里，其实并不是很难，因为它并没有很剧烈的爬升，不让你感到特别的吃力，但是它让你感觉到你会有一种求生的本能，就像这些树一样，就在这种很荒绝的条件下，然后你就不停的要想办法去生存。这会儿胃突然很痛，走得非常艰难，先吃下来。当今天的路程只剩下最后的3公里时，我的眼前突然出现了一片绿洲，毛茸茸的灌木丛连延不断，从卫星地图上能看出，这里是一个已经几乎干涸的湖泊。天上的云也太好看了吧！每天走到下午4、5点，这个时候是风景最好的。作为中国的第4大沙漠，腾格里沙漠也是我国湖盆最多的沙漠。据统计，422处湖泊半数都有积水。有人曾在飞机上感叹，就好像是大珠小珠落玉盘。太阳湖畔的沙丘隆起，日落中显得辽阔又壮丽。圆润明亮的湖水，平静宽广的湖面，正像它的名字一样。因为我们已经没有水了，刚才遇到他们这个领队，送了我们6瓶水。有了这6瓶水，我们明天都不用买水了，直接给它干出去。啊，人太好了，善良，真的好感动啊！走，走，我们去扎营。走，这个就是大名鼎鼎的太阳湖，我们准备到湖的那一岸去扎营，这样明天可以少走一点。然后沙丘的另一侧还有一个月亮湖，明天早上过去。有一种咸咸的味道。今天的营地到了，好美啊！啊，这个湖边儿，这片草地还挺漂亮的，我们也在这里搭营吧。我要是给你泡成稀饭了，别怪我。哇，辛苦一天就为这一口。您外面景色也太好了。对啊，看着这个美景，吃着饭。昨天晚上下雨啦，看看帐篷外面是什么样子吧。哇，天上都是云。Morning， 现在是太阳湖的早晨，收拾东西，准备拔营出发了。还好，现在不下雨了。最后一天，出发。
小麦，你觉得今天还会下雨吗？今天应该不会下吧，沙漠里不可能下雨。下了2个小时呢，从3点一直下到5点。从湖边的草地重新进入沙漠，牧民家的羊群已经做完了早操。离开太阳湖，就要开始翻越一片巨高的沙丘，而下过雨的沙漠似乎好走了许多。怎么有一种在高原翻垭口的感觉？天色则有些阴沉，好处是没有一丝的风，然后竟然又下雨了。天哪，但愿不要下大。我想沙漠里的雨应该下不大吧。我们就像冲刺最后一个垭口一样，朝着最高的那座沙丘埋头向上爬，直到哇，看见月亮湖了，跟一湾月牙一样，很近了。这个地方是垭口，是这个从太阳湖到月亮湖最高的一个沙丘了。我感觉我们现在站在珠峰上，哇，耶！这座沙丘的北边是太阳湖，这边可以看到贺兰山，然后它的南侧是月亮湖，这就是所谓的腾格里沙漠的珠穆朗玛。马上就到月亮湖了，已经走了35公里了。现在是9点，终于到了，翻了不知道几十座小沙丘。这边就不是很热闹了，可能来的人不多。9点，终于抵达月亮湖，这里也是五湖穿越之路上的最后一个湖泊。顾名思义，从空中俯瞰，它的形状就像是一湾月牙，这一侧是开阔的湖岸线，另一边则生长着茂密的芦苇荡。我们这烂的，你等一下，等我们走了，马上走。谢谢。不要。短暂休息后，我们最后一次整装出发，大概没有找对入口，一直在无人的沙丘间穿来穿去。没有路迹了，我得看一下方向。应该是那个方向，朝那个方向就没错。还剩下最后12公里的路程，我们一直朝着轨迹的方向横切，直到看到了这条救命的输电线。可以看到前面有一片绿洲，我们就到那个地方去休息一下。现在是40公里，将翻越一座高山的能量揉开，去对抗脚下每一步带来的阻碍。我们行走的轨迹就好像是对困难进行的积分，无声无息间就越过了数不尽的山丘，而我已经完全爱上了这种感觉。我们还有不到1公里就能走出去了。47公里，将近48公里。哇，看到出口了，